悠悠布告栏，答案选选看。青青哥哥，你看，这是我过年的时候照的照片呢。水蜜桃姐姐，这是银羊的小狗狗吗？没错，它叫做 Pinky， 已经快两岁了，它是女生呢。哇，好可爱哦！谢谢，它是我们家的小宝贝，我们都好喜欢它。哇，那水蜜桃姐姐，你一定知道很多有关养狗的知识，那我来考考你好不好？没问题，我有信心一定可以答对。好，那请问一下，狗狗开心的时候会做什么样的动作呢？我们一起来看看提示哦。第一个提示是流口水，第二个提示是摇尾巴，第三个提示是汪汪叫。哇，这题很简单，我知道答案，但是先不要说，让小朋友来猜猜看吧。小朋友赶快站起来跟我们一起动一动咯。猜猜答案在哪里？等等回来告诉你。小朋友，赶快站起来，跟我们一起摆摆头、扭扭腰，一起来跳舞喽！
只跳一首歌不过瘾，准备好了，我们再一起来唱歌跳舞了 ，Ready Go。选选看，水蜜桃姐姐，赶快来告诉小朋友正确答案。到底狗狗高兴的时候会做什么样的动作呢？正确答案就是摇尾巴。狗狗啊不会说话，所以要观察狗狗的心情，最好的方法就是观察它的尾巴哦。看狗狗的尾巴，那水蜜桃姐姐可不可以帮我们举例一下？当然可以喽，像是狗狗开心的时候啊，尾巴就会上扬摇晃，摇得越快越多，就代表它们越开心哦。那如果它们尾巴往下垂，那又是代表什么意思呢？那代表狗狗非常的害怕跟恐惧，如果尾巴下垂的话，它们就会用力夹在后腿中间。哇，水蜜桃姐姐真的好厉害哦！以后我有狗狗的问题，我再来请教你哦。没问题，那小朋友你们记住了吗？我们下午见，拜拜。